嗯，今天吃一下咖啡无糖，是真的是无糖的。这是今天煮的咖啡，已经冷掉了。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太慢了，现在单纯测试一下。我们这样子量应该够了，然后我们开始测试。0.6 Stop 还蛮准的，我把它擦掉，规定刚刚这是咖啡，我再测试一下。归零，好，我们开始测试。好，可以证明咖啡无糖真的是没有糖，就是用这种咖啡机做的咖啡，是真的没有糖。美式咖啡是没有。测一下，好 ，OK， 好，实验结束。